袁州是属于哪个城市？袁州镇隶属于广东省惠州市袁州镇，坐落在珠三角洲东部东江之滨，跟东莞石牌镇、乞石镇隔江相望，与石龙镇一脉相连，总面积110平方公里，现有城区面积10平方公里，规划城区面积40平方公里，是全国小城镇建设试镇点。袁州镇总人口达16万，户籍人口5.8万多，外来人口10万多。袁州是著名的侨乡，港澳台和海外侨胞近5万人。